欸，乌龟界我应该算比较漂亮的，没错。哇，最美乌龟曾之乔闪亮亮现身代言活动，但女神其实也有过跟一般女孩一样的惨痛经验。某位我当时很欣赏的男性，他闻到了我的体味，因为大家可能还没有正式交往，讲话比较直接，说，哎，你是不是不爱洗头？哎呦，女神不洗头也是闪闪发亮，但怎么在感情上始终等不到你闪瞎大家的眼睛啊？哦，如果哪一天有一个男生走向我，他就闪闪发光，我应该就知道，这是我们两个。会觉得自己等太久了？不会啊，不会，我觉得现在很棒。而且人家巧巧工作可是超忙的，预计年底还要出新书，谈恋爱这件事可能得先搁着了。因为我一个人之前为了要去体验一下，就是突破框架，除了艺人之外，我还可以发掘自己的什么。我一个人去过丹麦，我会出一本书，然后会有新歌，也会有好几万字的文字等着我去写，希望大家会支持。看来巧巧要遇到一个发光的男子，可能要等到天荒地老哦。非凡娱乐台北报道。